小春花可比炭火暖和多了。嗯，好饱啊！小春花，我冷。嗯，那用火盆自己去烤啊。 这就对了嘛！哎，你干嘛呀？你这是干嘛？你疯了你！小春花，哥哥手烫伤了。 我可比炭火暖和多了，你能不能正经点儿？当初可是你先喜欢我的，我又不是花小磊，不要把他做的事推到我身上。对，你不是花小磊，花小磊一开始就认识我，还要跟我走，看到我杀了个人。 他就非要把我的罪行昭告天下。可他这么做也没什么问题啊。你不一样，你就只把我当哥哥，像个小傻瓜一样。一见到我，就手足无措。你才像个小傻瓜。你不是他，我会对你好。